连日大雨，心情郁闷，周末又只能跟这两只猫大眼瞪小眼。不开心就开箱，直接干一台边库 1W2780Q 类瞳孔娱乐护眼荧幕来做影片啦。最早我们拍过2480，接着是2780，今天则是2780Q。对型号命名比较熟的朋友一看就知道，2780Q 提升为2560×1440 QH 低解析度，让画面表现更加细腻。维持同系列采用的 IPS 面板，99% sRGB 色彩范围，荧幕颜色表现上一样相当亮眼。虽然边库把这系列定位在影音娱乐、追剧必备机种，但是拿来作为基本游戏使用也是相当够力的。你看看这个克劳德，你看看这个蒂法，即使在黑暗的场景中，明暗细节还是相当分明，你才能看到有黑壮硕的巴雷特。偶被恭维，偶被恭维，偶被恭维。跟2780相同，结合 HDR 优势的独家类瞳孔技术 HDRI 侦测荧幕内外环境光源，自动调整亮度的光智慧、不闪屏、低蓝光、玩色模式等多项功能。1W2780Q 的护眼项目一个也没少。如前所述，作为影音娱乐机种，画面与护眼完善之后，接着就是喇叭的调教了。透过边库崔佛罗专业团队调整的喇叭，瓦数直接拉到5瓦，还有多点悬吊消除震动的精心设计，让声音效果直接提高一个档次。另外提供5种声场模式选择，更能贴近使用者的情境需求。最后一样现场收音一段给大家听听喇叭的效果。Let's get out of here. Let's go. 接着来介绍产品实体，本次外包装使用彩盒设计，比之前牛皮纸盒看起来有质感。继续拆下去，来看看内容配件吧。首先看到的是底座，一样维持同系列的圆角方框设计，底部4角有4个防滑垫。再来是支架的部分，背盖推开有极限设计，方便使用者整理线材。电源线、HDMI 线数量各1。最后是保卡、光碟、相关文件包。直接把荧幕组装起来，并且等待这位没礼貌把屁股对着镜头的阿妞乱入完毕，接着再继续来看荧幕本体的部分。来看到荧幕正前方面板下缘的边条不同于2780，由深铁灰改为银色 ，logo 也从以往的正中央改到左侧 ，HDRI 的功能按键则是维持在右边。背板盖子打开有飞洒100×100公厘壁挂孔。荧幕功能键则是移到背板区块，从下往上是电源开关、5项控制按键、2个功能快捷键。最后看到下方界面端，2个 HDMI 2.0，一个底斯普裂破，一个耳机插孔，喇叭位于左右两侧，硬体快速浏览就到这边。总结 1W2780Q 这个商品，在影音娱乐定位上，解析度变成2K， 画面精细度提升。喇叭除了有专业团队进行调整，瓦数也提升到5瓦，带给使用者剧院式的震撼跟享受。外加边库已经把技能数点到很高的护眼功能，在产品定位上是相当优质的机种。本次产品介绍就到这边，想要看到更多影片可以订阅并开启小铃铛接受通知，我们下次有片再相见，拜拜。